它是当地水产行业的风向标，跟着它养鱼总能赚到钱，始终跟它走，它养什么我养什么，所以说我们也失败了。像老百姓的话叫啊，不白活一回那个劲儿，太露脸了，这不。这种鱼买多少钱，他说了算。我等了十几年了，等过这一条好鱼了。他卖鱼不仅要赚钱，还要在水产行业扬名立万。我就通过这条鱼，就证明我在这行业当中曾经有过一笔。看天津的苗建生如何水中生财，成为华北地区水产界明星的。收看直播间，我们今天的主人公苗建生在回首他的创业经历时有这样的感慨，他说自己不白活一回。苗建生12岁就出门打工，甚至还乞讨过，而现在他在整个华北地区的水产养殖行业都是佼佼者。苗建生是怎么靠着水产赚钱的呢？他又是怎么让自己的人生与众不同呢？记者来采访时，苗金生正在跟工人们一起拉网分塘。他告诉记者，下塘干活是他感觉最舒坦的事儿。对，这不是那个一开锤不得分这个船苗吗？下塘干点活什么的，吃饭还香，心儿还美，因为我喜欢这玩意儿。跟你这个干记者一样，多少有点瘾儿，可能还是有意思。有点瘾呐，干这个活儿。人一沾水啊，一沾鱼啊，他都兴奋。你都对着镜头说，我也是感觉挺美；不对镜头，我自己这个干点活儿，我也感觉挺美。来了！沾水就兴奋，碰鱼就舒坦。苗建生已经对水产痴迷了快30年，因为他在家里排行老二，所以熟悉苗建生的人都叫他二哥。在水产圈，很多人都知道天津有个苗二哥。这个苗老板实在岁数就相当出名了，也相当有威望了，都管他叫二哥，水产界的二哥嘛。在当地有2000多个水产养殖户跟着苗建生搞水产，因为跟着他养鱼，不仅总有新品种，还总能赚到钱。这把苗总呢，当场苗22年了。我就是跟苗总走，始终跟他走，他养什么我养什么，所以说我们有失败过。苗总现在在宁河区水产养殖行业应该是说首屈一指的，也是一个标杆型的旗舰型的企业，也是咱们天津地区一个重点的龙头企业，也是代表了咱天津地区的发展的水平。你研发多少品种了，有印象吗？哎呀，也说不好了，得有个几十个了。品种太多了，是有印象的吗？这条鱼，哎，对，叫鸭嘴鲟。这条鱼在当时来说是市场价格特别好的。来吗？对。刚才跳那么大个儿那个。这是一个黑龙江水系的一个品种，叫虎尾头鲶。过来，这太大了。这养多少年了？这个？这个得有10几年了，虎尾头鲶。抱一下是吧？你别动啊！你要动，它也移动，我就抱起来了。我主要让它看看你这个大嘴上的脑袋，看了吗？看了吗？得50斤以上。不行，一二走。而除了直吻鲟、怀头鲶以外，池塘里还有花鲢、白鲢、武昌鱼、胭脂鱼、翘嘴红脖等等。而这些鱼苗建生不仅都养过，而且都靠他们赚过钱。这都是你得意的吗？这个一个是得意的，这一个什么，我想留点纪念，以后我想弄一个鱼文化产业园呢，养过的比较好的品种啊，挣过钱的呀，感觉不错的吧，就是留下一部分来，行了。而这么多个品种的鱼却都不是苗建生现在最得意的，他要给记者找一条他现在赚钱的法宝。现在暂时最得意的都是这条鱼了，这都是等于我的聚宝盆。对，这等于现在是最发家的了，一个发家的。这条鱼啊，学名是大淋巴，实际我们在市场都管它叫鳕鱼，也叫银鳕鱼。苗建生现在引以为傲的这种鱼学名叫大淋巴，
是从国外引进的新品种鱼，在全国的水产市场上，大淋巴鱼卖多少钱基本由苗建生说了算。而苗建生不仅要用大淋巴鱼赚钱，还要靠它来证明自己。我混一场，我得混点名儿出来，我就通过这条鱼就证明我在这行业当中曾经有过一笔。2015年，苗建生的大淋巴鱼销量近100万斤，加上鲈鱼、斑点叉尾回等十多个品种鱼以及鱼饲料的销售，公司2015年的总销售额达1.5亿元。那么苗建生是怎么把新品种鱼大淋巴养出来销出去的？名震水产圈的天津苗二哥又是怎么水中生财的呢？苗建生是天津市宁河区苗庄镇大沙窝村人，小学3年级文化，12岁就外出打工。苗建生当过翻砂工、装卸工，甚至还起过讨，吃别人剩下的饭，露宿街头。十多年的底层生活经历让苗建生尝尽了人间冷暖。我认为创业有原动力，爱恨情仇这四个字儿必须得有一个字儿是真的，你对这个字儿已经是深入骨髓的，这才能生发出你创业初期的这种原动力。这四个字儿里您哪个字儿是真的？我觉得我愁是真的。这深入骨髓的忧愁让苗建生寻找一切机会来改变命运。1989年，在水产专业毕业的哥哥建议下，苗建生兄弟三人一起养鱼。他们在老家率先成立了民营养鱼场，承包下20多亩地养鲤鱼。那时养鲤鱼一般都是春天放苗，秋后收鱼，而苗建生把出鱼时间提前到了6月份。通过打上市时间差，苗建生靠养鲤鱼赚了10多万元。这是武昌鱼，当年毛泽东的诗词“才饮长沙水，又食武昌鱼”说的就是这种鱼。这种鱼也让苗建生在水产圈出了名。1993年，苗建生承包了1500亩地，在北方地区率先养殖武昌鱼。他们自己配饲料，养出来的鱼品相好、体质好，还解决了武昌鱼的远途运输问题。最远可以把活武昌鱼从天津拉到新疆，因此经销商们都愿意到苗建生那里拉货。他养殖技术和他养殖那个个头啊、活动各方面，他做的是最好的。那大家伙从水产界，大家伙都特别认可他养殖啊。到90年代末，整个北方地区卖的武昌鱼里，苗建生占很大的比例。而哪里需要武昌鱼，什么时候能涨价，这些信息苗建生几乎都了如指掌。他考察了，说压一段时间，是吧？压一段时间，我听了，这一下子已经2个月时间。那时候我养的池塘少，养了40-50亩吧，我就多赚了将近20万。他说能涨价？对，肯定涨价。那是，那真是那啥了，这都把市场他研究的这么准。我当时是对市场的了解程度特别高了。就整个的北方地区有多少武昌鱼啊，整个的市场需求量有多大，哪个季节需求量大，哪个地方需要什么规格的，这基本上我都全有数的。那简直是就非常的美也好啊，就是非常的，我们这边词叫非常的叫霸道。当时通过武昌鱼的思路就是啥呢？必须得要跟上市场，寻求好品种。苗建生靠着武昌鱼在水产市场上扬名，他的日子也越来越好。到2000年，公司的年销售额就达到了3000多万元。可没多久，苗建生就陷入了一生中最痛苦的阶段。之前是兄弟三人一起创业，可2004年，主管技术的哥哥离开了公司，而到了2007年，主管生产的弟弟在一场车祸中突然离世，悲伤笼罩着整个公司。但令所有人都感到非常不解的是，
给弟弟办完丧事后的第二天，苗建生不仅上班了，而且还像往常一样谈笑风生。这是正常人吗？我说真是，你这是我亲兄弟没了，哎，他感好像就没有那么回事儿一样，感觉这个人是不是太没有感情了。当时没有人知道苗建生在弟弟去世之后表面上为什么显得那么淡定。后来苗建生悄悄地在公司的广场前立了一块石头，上面写着两个字，清源。那个东西呢，就我自己心知道，他大面叫苗建清，实际我就是拿这俩字呢，每天过来过去呢，看到这俩字呢，就是对他这种纪念吧。我认为他都在我身边。我的好兄弟，心里有苦你对我说。我觉得这哥们儿弟兄之间这种情呢，是一种互相鼓励，是一种互相打寒仗。那一刻我就感觉就是我们这家族的事儿，包括他未了的事儿，这都是我的事儿，必须我得站起来才能存活。当时我那个猛劲儿，人的原有的野性，我觉得是迸发出来的，就是那种舍我其谁那劲儿，就非我不行这劲儿，任何事儿我全不惧。人生难得起起落落，还是要坚强的生活，哭过笑过，至少你还有我。苗建生独自扛起了公司的重担，而当时武昌鱼的价格越来越低，公司陷入了困境。2010年3月，苗建生却在公司大会上说，到2015年，公司年销售额要超过1亿元，但当时公司的年销售额只有3000多万元。凭着那东西啊，根本都不可能的事儿。那阵我感觉他都有点不务实了，有点吹嘘了，就飘了，是不是？这东西，是吧？当讲这有啥用啊？是不是老有啥毛病？是不是嘛？是吧？忒虚了，东西那数啊，数也忒虚了，说的话也忒虚。想不到的是，到2015年，苗建生不仅完成了目标，公司年销售额还达到了1.5亿元。那么，他是怎么实现的呢？记者采访的时候，苗建生带着工人们正在拉的鱼是大淋巴。反正我不知道别人怎么看的啊，我打眼一看，这条鱼就很舒服。你看这肚特别白。这个是越白越好吗？哎，对对对，这条鱼它是非常这个标准的一条鱼了。你看那摸摸的肉啊，特别圆，特别肉乎。哎，它也没有什么弯度，比较直溜哈。对，这鱼体质它那么就特别好了，色也都特别好了都。好养吗？好养，这条鱼来说，整个的在中国一般的水域里边全能养，长得还相对比较快。大淋巴鱼原产于乌兹别克斯坦。2009年，黑龙江水产研究所引进了15条大淋巴鱼，而苗建生看见它的第一眼就决定要养殖。他的一种直觉吧，人跟人之间这都叫就是一个一见钟情呗。就好像您见人多了以后，就是叫阅人五十五术，我这也叫是阅鱼五十五术，因为我懂鱼，我还懂市场。它这鱼是亚冷水鱼，相对口味说比较吃的嘴比较鲜，比较香。圆柱形的鱼呢，鱼肉比较多，整体上鱼外形看着挺好看。还有在实际养殖当中呢，这条鱼呢困难还不太大，耐运输。耐折的，还有一个呢，这条鱼是国外品种。如果这条鱼能开发成功以后，咱有话语权。2013年，公司成功养出近30万斤大淋巴鱼。苗建生提出每斤大淋巴鱼的售价25元，销售经理们硬着头皮到市场上去推销，常常吃闭门羹。有的时候我们不卖，我们不卖，就是这种表情。这条鱼，这个市场上没见过，不认。苗建生提出白送10000多斤鱼让经销商们试卖，而且给出了试吃、返利等一系列优惠条件，但是卖价还是不能低于25元一斤。开始开发这条鱼的时候，因为它是没有量的，我们做批发的呢，说白了以后我们就不愿意开发这条鱼。他说你卖吧，卖了死了算我的。哎，我说那也就试试吧。
他给我们的条件是说，如果饭店需要的话，可以先送，免费送，买十条送一条。然后就是如果是新酒店的话，我们是先让厨师长去做，去品尝，给消费者去试。这是苗建生的一个活鱼中转站，每天大淋巴鱼被从池塘里打捞上来之后，要先到这个中转站待三天以上。大塘里边到这里边主要是让它先适应一下高密度，因为以后再上池塘装呢，它相对说它适应一下，拿那个这个纯净水过一下子呢，它这身上的脏物就排泄一下，鱼的口味好，这鳃比较红亮了，也没有杂物了，哎对，没有杂物了，这种鱼就好了。大淋巴鱼在中转站里经过暂养、降温、包装等一系列环节之后才打包装车，而苗建生在运输的细节上也费了不少心思。这一车有多少斤的鱼？大约两万斤。两万斤？对，两万斤。这两万斤基本上都能保活？啊，对，肯定得保活，不保活这伺候很长时间了，到那边死喽，那全算咱们的。这是一个那个纳米管，跟这个液氧罐连在一起，一个箱子里。是这边那个液氧罐，两个罐的起作用。哎，对，它这是存储的那个液态氧，哎，这就是一个。这里边这个。哎，对，所以就是一个箱子一个箱子一个。那你这种就是最远坚持多少小时？三十个小时之内一点问题没有。三十个小时。对，实际有的时候，就是四十个小时也没问题。由于苗建生养的大淋巴鱼体质好、口感好、又耐运输，再加上一系列优惠条件的刺激，苗建生在市场上逐渐铺开了货源。25元一斤的价格，2013年当年就销了20多万斤，到2014年初就卖到了北京、上海、杭州等近20个大中城市的水产市场。鱼过来的质量非常好。这条鱼也很皮实，养个10天半月也不会死，我们就会肯定乐意卖这种不爱死的鱼，能养的鱼，好吃口感好的鱼。可2014年3月，苗建生提出要给大淋巴鱼涨价，而且要卖到50多元一斤。好不容易才稳定住的市场和销量，销售经理们不乐意了。我们认为他那就是给我们洗脑，说胡话的，那是本身这个鱼你新品种的鱼是吧，他你说短时间之内能卖到那么多，我们感觉不太现实。鱼与鱼之间它有竞争的，打比方说河鲈啊，就是加州鲈啊、鲑鱼啊，还有一些海水鱼啊，他们的价位就不高嘛，你这条鱼你不可能超过那条鱼的价格，超过海水鱼的价格。面对销售经理们的不满，苗建生的态度也非常坚决。我的原话都是，卖一斤你也得卖到50块钱以上，要我的就是这个劲儿。不得已，销售经理们开始调发货价，而按照苗建生的要求，5个月内调了5次价，大淋巴鱼的价格由25元一斤涨到了50多元一斤。这样一来，原先的20多个客户只剩下不到10个。到2014年8月，大淋巴鱼卖到了55元一斤，而一个月的销售量也由涨价之前的5万斤降到了不足2万斤。你要讲钱呐，是吧？哎，说你再好的东西你也得差不多了吧，你也不能拼命的涨钱，是不是？老三头两头两家的话，我就不要他的了。他们说多少钱，那是他们是也要根据我们市场的实际情况，不可能说你说多少钱是多少钱。我们感觉也很无奈这事情啊，老板逼着要我们涨价，怎么办呢？就要失业了。为啥呢？你这客户都流失了，不该发货的不发货了，原来一次发1000的只能发500了，发300了。我感觉我们这事情做的是有点离谱了。2014年10月，苗建生终于不再涨价了。到2015年5月，大淋巴鱼的价格又逐渐调回到了30多元一斤，宁可少卖也要涨价。苗建生图什么呢？拉得越高，对以后的日子越好过。为啥？因为
这个东西已经它人们的感觉已经是高档鱼了，已经到了这个价格了，从消费人到经营人对它视为都是一个很不错的鱼。这是什么意思？就是一个好，我认为一个好东西得卖一个好价格，那么对养鱼人，对真正销售鱼的人才相对更负责。因为你价格太低了以后呢，就导致人们的质量问题啊，导致经销商对这鱼没多大钱可赚呢。那么说呢，实际对这条鱼未来的大量的销售更没好处。身价高一点的目的不是真正的要能赚多少钱，是给它知名度提起来，大家都认可这条鱼的时候呢，量会起来，量会起来以后它会回归一个理性化了。现在大淋巴鱼的价格定位在25元左右一斤，卖到了北京、上海、南京等40多个大中城市的水产市场。2015年，苗建生的大淋巴鱼销量将近100万斤，在国内的水产市场上占有很大的比例。量大还是他们家量大，因为这种鱼现在供不应求嘛，那当然是价钱就是他们家说了算了。他在市场上就话语权他就比较多了，非常不容易。就是说这创业者他有敏锐的眼光，这条鱼看得特别准，对于它的市场前景他们也看得特别准，所以取得了成功。这里边我还有点什么私心呢，说你苗老二，你的这个养鱼卖鱼30年了，你到底能有几条不错的鱼啊？最早的是那条武昌鱼非常厉害，非常好，因为它我是扬名立万，也确实赚着钱。那么说我等了十几年了，等到这一条好鱼了。曾经咱们这帮人在某年某月某日一条进口鱼，咱们来自己养的，自己定的价，以后恐怕盯我退出这行业以前，就很难再找到这种机会了。这是个养了一辈子鱼，卖了一辈子鱼，是千载难逢的一个机会。苗建生还成立了水产养殖合作社，带动周边2000多户农民共同致富。2015年，整个合作社的销售额达到了4亿多元。苗建生对目前的生活非常满足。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过会儿瘾得了。两次全睡了吧？你不说你输了吗？靠他这个，一个是生活，一个是这个叫发财，一个叫这个能，那叫受人尊敬的程度越来越高了。感觉的啊，就说像老百姓的话叫不白活一回那个劲儿。不白活一回。哎，因为我是打工文化不高，没啥特殊背景，能干到现在，那老百姓话说是太露脸了，这不属于什么？太露脸了。那可不呗。我觉得创业心得跟着这个栽树一样，首先要考虑一个让它根往下扎，也给它浇水施肥，它才能随着时间它才能枝繁叶茂。千万不要手高眼低的这样来，我觉得这样不好。还有随着这个创业的成功呢，下一步呢就是要考虑一个变化问题。你比方说树木也要经历一年四季的春夏秋冬，那么咱这个创业人呢，也要面对变化和顺应变化，承认变化，在变化当中成长。苗建生告诉记者，创业的时候要全力以赴，努力到无能为力为止。在创业中得有万箭穿心、初心不改的精神，才能够取得成功。好的，朋友们，想了解节目更多内容，请关注我们的官方网站农事网以及农事网官方微博、微信、移动客户端。同时欢迎登录央视网浏览查询。好，广告之后一起来看下期节目为您安排了哪些精彩内容。一种树叶生长在野外，它摘下来就直接吃了起来，还说很神奇。外表看似普通的树叶，不但有奇特的味道，还会让很多东西发生变化。神奇的树叶改变了吕敏原本安稳的生活轨迹，差点让他妻离子散，受不了，控制不住。看江苏省宜兴市的吕敏怎样用神奇的树叶撬动当地的一个黑色产业。